冰块在杯里轻轻碰了碰，今天不着急我下一件刚好合身的宽大衬衫，我怕疲惫。同心圆满。做保护区或者进入小区都可以。好，然后你要最简单的方式，你就来个海龟红树林就好了。好，海龟红树林好简单了。好，好嘞。然后这条河跟海是一线的，海涨潮这里涨潮啊。不是看出来没有啊？树的底部啊，树的底部，它在树那边。哦，对对对对，有。啊，看到吗？对，鳄鱼头。啊，看头。对啊。我远看不到就在放在底下，在某个那个的。哦，那个在那边，它往那边，嘴巴向里面。可是说的可车嘛。看到吗？鳄鱼小宝宝。好，这还应该有一些什么军火的小宝宝。留下来的那个地方。入水口的那个入水口。妈妈放大看。那个我注意那点。对，那入水口那个地方。你看游过，往那边游了。对不对？那个对吧？这水的吧是冒起来的。这有味，在水里。动，这是动。这概念很简单啊，有宝宝的就有他的妈妈、爸爸在操心你。好。哦，那里还有一只小宝宝。啊 ，OK，所以你是好多鳄鱼的，只是说身体必须硬的话，你就能够怎么样找这个鳄鱼，你就不知道它有没有。好，最简单的方式是你掉下去游泳就可以了。啊 ，OK， 好嘞，那也是小宝宝。好了，我们说这个，好，剩下3个，好，这3个品种非常的低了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必须要学会。好，当你们去那些大自然的地方，记得千万不要伤害这些小可爱。好，这个地方好看的一个地方的。可是感觉是谁吃的吧？好，在我们马来西亚这里的，好，这个地方长尾鱼，龙挑。好，这个长。
走的话，就告诉800以上，你不要自己偷着走了。爸爸，你上来。可是新欧满了。
你别车。都没有在你们前面看着呢，看到吗？这。位移了，好，走了，我们会尝试了哈，会靠近的情况上，没有这个情况下，然后一点过来了，大家，好，感受一下哈，好嘞，然后呢，我们是用什么方式跟萤火虫打交道？好，全靠这个灯，啊，我手上抓着这个，好，这个简单的手电筒，好，比较传统一点的，然后呢，外层是红树林的树叶，我不能用塑料，树 ，OK 了，我们就找一个漂亮一点的树，好，我们就让大家拍照开始。好，因为我们3到2楼下雨，好，基本上我们这个活动是没有下雨的情况。底层的朋友是跟萤火虫玩的，2楼是专拍照的，好，拍照拍视频的。就因为今天下雨的情况，我就把2个合在一起，但是不能同时，好，我要把它分开。好，所以呢，首先的我们会找1棵到2棵树，希望它能过了有多少就来多少。好，跟你们玩一回，然后呢，去拍照 ，OK。好了，然后拍照那个时间呢，好，我也是要教到他调手机的，好，因为手机是我们不调的话，你点你调你拍不出来的，好，主要是要新款的手机，太旧款的手机是做不到的啊，所以千万不要勉强啊，好，要分新款哦 ，OK， 太旧款的手机勉强不了的，好 ，OK， 好，拍不到的朋友不要伤心，记得跟网上的客户谈就可以了。好，网上的客户他有派了专业的人士来这里，已经有拍视频、有照片漂亮的，好，因为你拍的跟他拍的都是一样的，然后只是他比较专业一点，看到比较漂亮。好 ，OK， 好，自己再改一改它，放点歌戏就是你的了 ，OK， 好了，所以呢，我们的手机必须要调一调哈。哦，还没调之前，我要教大家一个简单的，来，因为萤火虫当它飞进来的时候很小只。哦，萤火虫是怕风的，所以我希望大家不要用那些大动作的方式去抓它。好，因为你太快的话啦，我怕你控制不了你的手，你会把它打死。然后它太小只了，太脆弱，所以呢，只有一个方式罢了是最正确的，就是当它飞过来，从左边来你的手，从右边轻轻的阻拦它要去的地方就可以了，它就会停的。而往上也可以轻轻的压。好，多一个5分钟我们就要走的了，好，把握时间。
来，到我手上了。不走，别走。在你头上。你小心啊！你老盯着我手拍干嘛？你不是妈拍的，我拍个锤子。你能拍到这种不也是你的？拍脸呢？拍这个不也是你的？你就这样拍脸，我以前还想知道这样更好看。我呗。对，在你的脖子上。他不会咬我吧？萤火虫不会咬人的，还有牙齿的。那他估计是很喜欢我，才会来我身上。好了，我们要跟萤火虫说拜拜了。好，我们先坐好啊，来，不要开灯。来，2楼的朋友，慢慢下来，不要快啊。小表演打铁花，对，也是可以称呼他甩铁花。哦，好，你们可以准备你们的手机拍照片、拍视频了啊。这里有三个。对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。OK，ready and go。不会的。Long game start. Sexy phone, but I'm trying to kiss your lips for real. Red hearts, that's what I'm on, yeah. Come give me something I can feel. Don't you want me like I want you, baby? Don't you need me like I need you now? Say tomorrow, but tonight go crazy. All you gotta do is just meet me at the 漂亮吗？好，我们再来一次，准备好你的手机。One more。It's whatever